来继续来看台南的人家厝昨暗火烧，毁掉2间楼尾顶的违建。加在这个住户全部拢走有出来，导火原因还咧鉴定，重点是这个厝主讲，当时伊家厝内2支的灭火器要来拍火，但是因为过期无法度射出，伊只好是赶紧来逃命。要来提醒乡亲，这个厝内底灭火器毋是咧藏安心、藏好看，爱确定这个有效的期限是3年，届满年限都要添加这个打粉。这个更管10年都要换新，才袂伫紧急救命的关头无法度发挥作用。火对透天厝的4楼弹出来，火势相当的猛烈。这边4楼拢烧起来啊，隔壁嘛危险啊！消防队赶到现场，赶紧灭火。好在在透天厝规家伙仔拢有走出来。市区洗到一半发生火灾，厝主衫拢未付清，就紧走出来。好哩，加在拍火足紧就完成。6月14号，阴暗时8点半左右，台南市的北区国华街顶悬4楼透天厝发生火灾，着火原因即马还搁调查。只不过火灾发生的时阵，厝主要摕灭火器来灭火，才发现讲2支拢已经过期啊。先早才讲，期限是在到94年到95年，一支没办法喷射啊，另外一支喷射一点点而已吼。有效期限内底灭火器，假使讲若是使用正确，拢应该会当灭火。但是若是过期，时间久了，它可能会潮湿结块，会施压。消防队表示，灭火器有效的期限是3年左右，年限若只到，就要请厂商来检查添干粉，一摆费用差不多是500块左右。更办若是10年，就要换。厝内底上好嘛是要加装火灾警报器，火灾发生的时阵才会当保命。